位社畜，大家好，欢迎来到社畜与他的产地。本节目是新北永和与纽约曼哈顿两名新资深社畜的闲聊系 Podcast。晚安啊，迪士尼。早安啊 ，Nico。好，刚刚我们历经了一场，就是 Nico 一直很困惑，然后我一直在他就是远端讲话啊、挥手，他都不理我那个状况。对，可怕的专注力，对，专注到连时间开始了都还没有注意到这样子。超高专注力啦。对啊，所以你刚刚到底在干嘛？我刚刚在，对，这个就跟等一下主题有关系，就是因为我刚刚就在调整我其中平常在用的一个 workflow， 然后我正在很努力的在调整它的那个设定参数，这样，所以就非常认真。好，讲到 workflow 就是好，大家应该完全不知道我们今天要干嘛的。好，没关系，对，还是先稍微闲聊一下，就是近期发生的事情这样子。好哦，迪士尼，你感觉又发生很多事了，你发生什么事呢？其实也不是很多事啊，就是简单讲，就是说，就过去这2周嘛，因为我们上周录的时候，其实我们在聊就是那个。最后一次相遇，我们只谈喜悦这本书嘛，对。可是其实，在那个6日啊，其实我是有一些行程的，对。然后后来在这周间啊，也有去参加一些活动，对。所以就是才产生今天这个主题，对。先讲说之前比较软性的行程好了，对，就是在上个6日啊，就是上个还上个忘记，应该上个6日吧，对啊。就是我有就是带就是我老板还有一个朋友，然后我们就去石碇的虎爷宫去拜拜，对啊，就是石碇那边其实好像有2个是拜财神的庙，然后一个是财神是主神，然后另外一个是虎爷宫是主神这样子，对，然后会去那个虎爷宫庙，其实主要是想说就是因为就是我们老板平常不太运动，对，所以身体没有很健康，然后我就想说6日反正刚好现在就是也很无聊，不知道要干嘛，然后想说那就出去遛遛他好了，就跟遛动物是一样的概念，对，然后就想说带他去平顶，去石碇踏青好了，对，然后因为他就是个人还蛮喜欢拜拜的，所以就想说，那去石碇那边拜一下，就是很有名的这个虎爷公庙，对，然后这个虎爷公庙啊，它本身因为我另外一个朋友，他很酷就是因为那个庙是他介绍我的，所以我在出发前我就问他说，就是他有没有想要去拜，然后结果他跟我说，就是他刚好在前1-2天。然后好像虎爷公才有托梦跟他说，好像很久没有回去看他了，对。然后我就想说，干怎么可能，怎么会这么巧这样？然后他就说，因为他那个虎爷公庙，他觉得超级灵的，就因为他自己也是一个算是自己开工作室的一个老板，对。然后反正他就是过去3年啊，他在虎爷公庙取得就是年度业绩要多少钱，然后全部都有达成，对。所以他就说啊，一定是太久没回去了，所以就是虎爷公就安排了就是这一场。拜拜小旅游这样子，然后他就让他回去可以还愿，对，结果他去那边就整个那个就是，他就马上开始卡钱，你知道，就是所谓就是反正去那边就是发现虎爷公快要生日了，他就买那个礼物塔给他，然后那个礼物塔还蛮贵的，一个礼物塔可能要3000多块，我想说，就是你怎么这么疯狂？就是一来之后马上就拜这个，他就说因为过去真的所有许的愿大部分都有达成，对，所以就是他觉得他的本命神就在这边，对，所以就是跟他非常的灵验这样。礼物塔是什么东西？就是他会帮他去把一些他喜欢吃的食物啊、饮料啊、罐头啊，把它包装成一个那个塔，就是这样比喻很怪，但是以前在很多地方办丧事的时候，不是大家会用那个饮料装成一个塔，然后做成一个花篮，这样就是刚好饮料有重量嘛，然后就可以去撑在那边，不会被风吹走。然后结束之后，他又可以把饮料拿出来喝，这样子。对，然后它的概念有一点点像那样子，但它就是会用很多食物把它包装成一个三角形的类似金字塔的东西。对，然后就是放在那个就是虎爷前面祭拜这样子哦。然后很大哦，就是跟人应该是一样高的，对对对。哦，好酷哦，很像那乖乖塔。有，好像有乖乖吧，对啊对啊对啊。然后反正就是就是可以顺便讲一下，因为他之前好像去年达成年度营业额的时候，他是直接请那个布袋戏，然后跳给虎爷看的。我就说很酷哎，然后就是跳一场好像要什么13000块吧，我就说哇，对对对，很有趣很有趣，对对对。靠，好酷哦！我也想看布袋戏。你以前是有在看的吗？没有啊，但我觉得布袋戏很酷。会吗？小时候我超爱看的，那什么黄俊雄布袋戏，对啊，好久干那个30-40年，应该现在小朋友
完全不知道，就是因为我听不懂台语啊。哦，原来是因为这样。等一下，现在小朋友不知道了吗？现在小朋友不知道吗？到10年前，霹雳布袋戏那个都超红的。有到超红吗？因为现在小朋友讲台语的也越来越少啊。哦，应该说，我长大之后布袋戏很红。哈？哦，我长大之后布袋戏很红，是因为那个cosplay。哦，懂懂懂，哦，就是算是另外一种文化，再把它再带起来这样子。对。哦，了解了解。但因为我对 cosplay 没什么兴趣，但我记得你是说你以前早期还有在玩 cosplay 嘛，对不对？很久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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以前。那你那时候都扮谁啊？忘记了，都是动漫的人物啦。扮过还要忘记哦，因为通常不是会选那种自己超级喜欢的角色的来扮这样子。当时候好像是拿了学长的钱，所以必须要扮他喜欢的角色。啊？什么？这什么变态的故事啊？你可以讲一下吗？他有付就是做整套衣服的钱啊，什么什么的。我很早期就这算是第一代外拍女郎我靠！我现在突然觉得我好引领风潮。我以为你要说我好淫乱哦，想说听起来超级奇怪的。对，没有啦，那时候真的年纪很小啦，没有啦。好，吓死我了！我想说，Nico 以前到底还有什么黑历史？除了很爱钱之外，没想到还有就是当过第一代的某某女郎这样子。这也是很爱钱的一个原因啊。对吼，接外拍好像会有费用嘛，对不对？对啊，他付我钱，他又做那套衣服但他真的不是就是喜欢你或干嘛的吗？没有啊，没有特别要干嘛，就去师大。我记得那时候师大有那种 cosplay 同人展吧，然后就去师大，就这样然后他就拍照。然后你就在师大那个同人展里面走来走去，就有很多人会拍你，就这样。好，懂。对，好啦，只是不知道是什么样的衣服。对，然后因为你刚才的描述好像是什么干爹给你钱叫你干嘛之类的，所以我就完全往那个方向想过去。这样，对我个人是非常尊重就是 cosplay 文化跟同人志的。对。等一下，等一下，我有分享吗？就是我在曼哈顿也有被那个 Sugar Daddy 问，就是要不要被包养啊？没有好，欢迎，请说。对，这个应该是非常精彩的部分，比我要讲的东西有意义太多了。没有，就反正就前几个礼拜，因为我没有跟你讲吗？反正就是我想要去，我就自己跑去酒吧里面喝酒这件事情啊。然后结果就开始有一些年纪稍长的男性。就是要请我喝酒啊，要跟我说话啊，然后在那边说一些很难听的笑话啊，就什么每个女生都要我猜她年纪，我都不用猜，我光看手就知道女生的年纪，然后就突然摸我的手，他就说这就是年轻女生的手。我真心想说，我靠，你还真的是错了，干，本姑娘年近40，就是他是有年纪，但是可能也就是那种50几岁啦。就是我跟他的年纪差，不是那种就是太夸张的年纪差，他可能真的以为我是年纪比较小的人。然后反正就是同时有2个 Sugar Daddy 都想要问我，就是有没有兴趣一起合作这样。然后我都听不懂是什么合作，而且我中间还认真在听他们讲是什么工作，他们的职业。然后我还跟后来我就跟其中人讲，我就说，我最近真的在设立我自己的品牌，就是如果我真的有需要行销资源，是真的可以找你吗？他有点错愕，他是认真的错愕，我看出来他表情有点吓到。因为我看他吓到的时候，我还在想说你刚跟我讲那么多，不就是大家要互换资源吗？不是大家出来 networking 都是在互换资源，这种很正常。但他是真心吓到，然后反正就是对还蛮好笑。然后后来好不容易2个都走了之后，反正2个人都给我那种完全没有公司没有 title 的名片，是那种特别去印的私人名片，上面就只有名字，而且就是不是全名你一看就知道那个也不是全名。你 Google 不到这
这个名字的那一种，然后就私人电话跟一个私人的 email 就这样。然后我就问那个 bartender， 因为我全程都觉得那个 bartender 非常非常的关心我，就他会一直绕回来，一直绕回来，然后一直问我就是我的酒还好吗？然后那2个男生说要帮我买酒的时候，他都会很恳切的看着我的眼睛说：“你确定你要喝吗？”这样。哦。然后我都跟他说不用啊，我自己就有钱买酒，我不用不用，谢谢这样。对我都说不用啊。那些老人家都说我买，然后我就直接说不用不用，放我的卡上就好了。然后因为那个 bartender 也有看到我的卡，因为我的卡是美国运通的白金卡，是那种金属卡，就是大家都知道那个年费大概是$700，也不是那种就是没有收入的人会去办的卡这样。然后所以他中间可能就也很困惑在干嘛，所以后来那些老人家都走之后，我就问他，我就看着那个名片，我就说好奇怪哦，现在的人都会特别印这种名片吗？然后那个人才跟我说，他们2个是 Sugar Daddy， 你是不是搞不清楚？我才说哈什么？我居然差点要被包养了吗？这样。对，我居然就是也列入就是跨境到就是可以成为对被包养的状态，我好压抑。可能你是亚洲脸孔吧，看起来就很年轻，而且搞不好你收入其实都比他们还要高，对吧？不可能，不可能！那2个，因为我在那一区是，我后来想想，我觉得蛮有道理的，因为我住的这一区是就2种人，第一种就是在很大的 law firm 工作的律所，是那种真的很大的律所，他们专门在帮基金公司工作的那种律所，专门在做公司法的律所。然后第二种就是专门就是第2种就是基金公司。然后第3种就是embassy， 那个叫什么大使馆，就只有这3种人，所以他们的钱都不少，他们钱全部都很多。懂。可是很妙，就是没有，因为觉得你好像也不会散发出是会做这件事情的人啊，还是他们纯粹觉得就是你很特别，然后很漂亮，就想试试看这样子。我猜可能是吧，我也不知道。反正我最近真的是遇到很多这种蛮傻眼的事，然后还有就是上个礼拜我们去因为在布鲁克林就是都会有电音派对，就是不是 clubbing， 它甚至就是一个很大很大的电音派对，但是每个周末都有，那个整个场地就是固定周末都在做电音派对这样。然后我们就去，我们还在室外区，就真的是室外啊，我觉得空气很好，然后不会就是在里面人挤人这样。然后真的就有遇到那种奇奇怪怪的状况，然后还有遇到最好笑的事情是真的有一个路人，他就是因为你知道很多人会在旁边就是看哪些妹太忙就是可能嗑药嗑太多会想要乱搭讪妹，就居然有一个路人是很认真的跟我说：“天哪，你是真的长得很漂亮，你叫什么名字？”就他的英文真的就是还特别强调真的这样。然后我男朋友在后面就气炸了，我男朋友在后面就追上来就说：“自己去找自己的妹这样。”好，这个状况生气蛮合理。知道，我想说，这人是回春了吗？对，而且那些人一看就是都是20几岁。我看刚刚截图的照片，没有啊，没有回春啊，大概就那样吧。对，不是你问我不准，我们都认识10几年，我以前你就长那样，现在你也是长那样，对吧？其实没有差很多啊。那也不错啊，毕竟我们都认识10几年了。对啊，这算维持的蛮好的啊，对啊，OK 的，对，他们都不知道，其实你是小姐姐，对。干，我是阿姨了，好不好？这种话只有你自己可以讲，不可以别人讲，这样子。对。好啦，讲回来你的啦，你还有好多事情要分享。也没有很多啦，因为刚刚15分钟里面有10分钟在讲你的 Sugar Daddy 包养记，对啊，我们为了控管节目时间，我可以快速的再带过后面这样子。对，对呢，然后反正那个石碇虎爷公庙它很酷，它就是每一年会就是发一款颜色的虎爷的娃娃，对，然后脸长得很强，我觉得很可爱，对吧？所以就是觉得这庙还不错，对，然后就是对吧？之后可能会再找时间就是回去拜这样子吧。好嘞，对，然后就是反正后来我们拜完之后，就是去坪林就喝个茶，吃个点心。反正那天下大雨，所以其实也没有办法真的踏青，对。但是就是就有去坪林，因为之前去坪林只会去某一间咖啡厅，但是我后来去到他老街的地方，发现他也有几间店还不错，对，所以之后应该就等太太回国，也会去带他去那边
就是逛一逛这样子。对，然后就是其实我近期在好，就是讲完6日来讲一下平日嘛，对，然后就平日其实近期台湾就是有一个蛮大的活动叫做 AIGC 年会，对啊，好像叫 AIGC 年会吧，就是名字我有点忘了，但他在讲的就是 AI 啊，生成式 AI 的一些应用的这样的一个内容这样子。对，然后就是刚好我平日也有去参加一些活动跟讲座，然后刚好这几个系列都在讲几件事情，一个就是那个 RPA， 就是那个机器人自动化流程，然后它其实比较像一个自动化工具，然后另外一个就是讲 AI 的应用。对，然后我就透过这个就开始产生一些兴趣跟想法。对，因为就是日常在工作上面啊，其实就是应该说偶尔还是会用那个 ChatGPT， 就是跟他做一些协作吧。就譬如说，请他帮我拟一些架构啊、框架，然后我就可以比较快速的再用这个框架去产出一些我需要的内容。对，然后就发现到，别人好像用的会更深入一点，然后会结合一些所谓的那个自动化的功能。对，因为譬如说，像我去听的一场是那个 UiPath 他做那个服务的介绍嘛。我发现很夸张他是说他会处理那种很多什么航运业啊、物流业的那种报表，那以前不都纸本嘛，然后他们就会用 RPO 直接做那个 OCR， 就是做那个文字就是图像把它转化辨识完之后转化成文字，然后他就把它变成订单这样子。对，然后就是还有说就是他们在不管就人资啊、财务领域也都会用这种大量自动化的工具。对，就其实很像，因为其实在那个软体的团队里面啊，其实很常会可能用那个Selenium， 然后去做那个自动化测试嘛。其实我觉得他们这个的应用有一点点像，对，不过他是把它应用在所谓的营运端、营运面，对。但他就说，反正用这个东西，它可以节省掉非常巨大的人工，对。可是就是反正他最后介绍，我发现他那个费用也是非常的巨大，对。所以其实他的客户可能比较适合那种真的是可能冗员很多啊，或者真的是外商科技公司真的就是比较有那个预算的状态，才有可能去导入这个自动化的这个服务流程。因为他说他们基本上最基本要导入就是50万起，我就说台湾一般的软体新创公司怎么可能就随便丢了50万进去？那当然，我相信他们在做销售的时候会直接说，这个人可以直接取代你们的可能一个员工的年薪。对，那这个也是一种可能导入的方式啊，对吧？所以就是反正我那时候听完就开始对这个东西产生兴趣，对，然后又搭配说就是。刚刚说就是上周还有就是其实我之前还有去一个就是台湾的喜剧公司，就是萨泰尔，他们最近搬办公室嘛，然后就有去做一些分享，对吧？然后就是也有听到他们里面的伙伴就有分享说，他是用那个自动化，然后加一些 AI， 然后他就自己去做出那个什么劳报单生产器啊，然后还有合约生产器啊，然后就觉得说，就是它的正确率又提高了，然后它又是变成它的人工作业可以大幅减少，对，所以就也有想往这个方向去做一些研究，对。然后其实像那个刚刚讲到那个 AIGC 生成式 AI 的年会啊，它里面也在讲很多大量的一些 AI 的应用，包含说就是可能像之前那个 Nico 就有跟我讲过说下 prompt 的方式嘛，就是你们会去上一些课程，对。然后像台湾就有一个那个网红那个志祺七七，对，然后他的公司那个简讯设计，他们自己也有开发一个就是系统软体应用，它是把那个 prompt 的东西变成就是一张一张卡片，对，所以你可以先把比较复杂的东西拆解成比较简单的指令去输入之后，再把它结合在一起，对，所以就是其实也还蛮有趣。然后它目前其实也有开源使用的，好像叫什么 Simple Info 吧，对吧？所以就是其实就发现到经过这2周一系列就是一连串大家都在分享说，他们怎么用 AI 啊，怎么用自动化啊，怎么去让这些工具怎么去减少我们公司的这个人力需求，以及说提高营运效率。其实我觉得扣回来几件事情，就是第一个还是这年头管人很难，对，然后再来就是说招人也很不容易，对，所以其实就发现到说，如果有这样的工具，然后就是可以去解决我们日常很多营运的问题的话，我的人就可以可能就是他的功用上面就是可以去做更多只有人才能去做的事情啊，可能就是业务就是主要就是去 engage 客户啊，就不要花太多时间去做那种很大量的行政作业。因为我最近就一直回头在复盘这件事情，我就发现说，哇，真的是生活当中可能30%他们都在处理这些行政事务的作业，对，万一就是可以帮他们取代掉这个东西，他是不是可以不要再去做这些事情，对吧？所以就是才衍生了今天的主题，对，就是可能说等一下会想要问问 Nico， 就是因为就是怎么讲，就是我也知道你很早就开始用很大量 AI 的工具在做很多事情，但是很有趣，你好像都不是用在工作上面，对，所以就是可以说，请你来分享一下，对你这边大概会用哪些 AI 的工具这样子，好啊，不过我想要先那个回应一个事情，就是你刚刚有讲到说，其实 AI
大家都在讲说 AI 可以取代这个，可以取代那个，可以精简人力，可以干嘛干嘛干嘛。我们好像很早期那个去年刚开始录的前几集的时候，我有提到，很推荐大家去看一本书，就是李开复的《AI 新世界》台湾版中文版本，它前面有新增一些内容，是有他后来只有为台湾版写的序，然后它里面有在讲到说哪一些工作未来可能会不见，哪一些工作未来还会在。然后我觉得因为其实我觉得他讲的东西还蛮准确的，我说真的，觉得现在的确是在那个走向。然后我觉得他也很直接的讲哪些东西可能会被取代，哪些东西是说真的很难。那我觉得如果大家担心就是职涯会不见的话，也可以去看一下那本书的序，然后去看一下说，你现在的工作有没有哪些方向你可以调整，未来工作就还是可以有一些保障这样。那好，然后跳回来 AI tool， 没有错，就像迪士尼讲的。那个我一直都对，自从 ChatGPT 就是开始那时候还在 beta 版本，我就已经开始用了。很早期就去学了 prompt engineer， 但是我东西都很少用在工作上。有啦，之前就有分享啊，比如说要开一个新的 JD， 那个新的叫什么 job description 的时候啊，写 roles and responsibility 啊，什么这些，或者是一些很简单的content email，就是怎么讲，我们的 documentation 我已经写完了，然后我可能就会丢给 ChatGPT 说，就是帮我写成比较好的英文内容之类的，这样就还是会用，但是不是说真的用到很多。那我觉得我没有用到太多，有几个原因。第一个就是我所在的公司，他们是非常非常严格禁用这些东西的，就是你是不可以输入，因为他会怕你把公司资料上传嘛，怕把公司资料外泄，所以其实公司本来就很难用这些东西，是因为真的没有办法用，因为公事上不适合。但是公事上很适合用的是，比如说我有一些 Excel， 不是 Excel， 一些 Google Sheet 要做的比较复杂，有些很复杂的什么 array formula 要写的时候，我就直接问 ChatGPT， 请他帮我写 array formula， 这样就很快。或者是有时候我 SQL 写好了，然后我就会丢给 ChatGPT 说，帮我看一下我 SQL 有没有写错。或者是有时候更懒，会直接跟他描述说，我现在有2张 table 或者是10张 table， 我要怎么写那个 SQL，会写的比较有效率，这样。他就 ChatGPT 就非常会做这些东西，这样。所以其实 ChatGPT 是有在用啦，但的确大部分我现在使用的东西都不是跟我正职相关，都是跟我自己的工作或我自己想做的事情比较相关。比如说在我们第35集的时候，如果大家有听到最后应该有听到，就是58分钟以后有一首特别的歌，听起来超像 Billie Eilish 的。但是其实它是 Suno AI 做的一首歌，然后我只是想要为就是我们社畜与它的产地做一个新的主题曲，然后就下了一些 prompt， 结果做出来歌超级好听，我真的超傻眼，想说这么好听，以后哪还需要这些音乐家，对不对？真的不需要，因为真的就10秒钟还做2首歌给我，超赞的。那好，回归到有哪些 AI tool， 我想说从一个一个方向来好了。RPA， 刚刚你最后讲到那种流程处理化、自动订单生成器，那个很久以前就有了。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印象，就是其实大概2000年的时候，大家就开始有一种东西，就是在结账的时候，某一些超市会有，在结账的时候，它连人工都不用，它会自动去帮你分类，然后自动去辨认出来这是什么水果，然后多少钱，什么什么什么的。其实这个是在更早以前，他们是要做来发现癌细胞，所以他们就是把那个机器，然后放到显微镜，应该说把显微镜放到那个机器下，然后通过那个机器来辨别哪些细胞是好的细胞，哪些细胞是变异细胞，最后这项专利技术就被卖给就是各项超商吧、超市之类，日本的超市，反正他们就直接用这个方式，就不用再很多人工的去 check out。然后到我刚开始工作没有很久的时候，其实那时候台湾的工作圈也有很多人在用啊 ，IFTTT if this then that。
就是如果这件事情发生的话，那你就帮我发一封 email， 或是如果这件事情发生的话，你帮我加到这个表单上，就有很多自动化流程，或者说后来的是 Zapier 嘛，比如说你就可以大量有某一件特殊的事情发生的时候，你就可以大量寄给你的客户，这样。整合你的 CRM 系统，或者是如果有人从某个地方做了某些行为，你就可以自动把它加到你的CRM 系统里面之类，就是 Zapier。所以其实这些都是 RPA。那我最近在用的 RPA， 就是在我刚刚在跟迪士尼开录之前，很认真在弄的，其实是一个新的工具，叫做 Make.com。那它其实就是比较复杂版本的 Zapier， 它就是你上面可以做一个情境，你可以做到20个不同的 trigger point。讲简单好了，我现在正在做的事情是，我想要做到，就是我今天，因为我在 crypto 业界工作嘛，那有很多 crypto 的新闻，就每天都太多了。那其实第一个是我没有时间去看那么多 Twitter， 然后我也没有时间看那么多 Telegram group， 我更没有时间去看10家不同的就是 crypto news 这样。那我就想要设计一个东西，是它会来帮我看这所有我想要看的这些渠道，然后帮我把这些我想要深究或者想要了解，甚至写成我自己的我自己的这个叫什么推特文章的东西，我想要让他帮我挑出来，那我就可以在这个 make.com 上面去设一个 trigger， 就开始说，你先帮我监听这5个不同的 social channel 或是平台，然后当发现哪些关键字的时候呢，你就帮我抛到一张Airtable 或是 Google Sheet 上面。然后第二个 trigger 呢，就是如果我有这个 Airtable 或是 Google Sheet 上面有这些资料的话呢，我就请比如说我用 ChatGPT 或是 Perplexity AI， 这个我等一下都会介绍，就不同的 LLM model 来帮我阅读这篇文章内容，阅读完之后告诉我这个大纲是什么，然后接下来呢，我想要把这些资料全部都转换成我的语气，对不对？我想要用我的语气来讲这些事情，那我就再设一个 trigger 说 OK， 把这些资料的大纲都用比如说 ChatGPT 模仿 Nico 这样子人的个性，什么人设的个性，把它写成Instagram 的 caption， 然后或者是帮他写成一个推特的推文，或是写成Threads 上面的那个中文叫脆嘛，脆上面的文章这样。那接下来呢，我还可以再叫 ChatGPT 根据我写的这个大纲，帮我生成一张我可以用在 Instagram 上面Instagram 贴文的那个图，这样好。然后这些全部都生完之后呢，我还可以再用 Make.com 直接帮我把这些推文发出去。你知道，把 IG 的 post 发出去，上面还有写 caption， 上面还有合适的 hashtag， 推特也推出去，脆的文也发出去。最好的事情是，后面还有人在回复我的 comment 之后，这些机器人也会用我的口吻来回复这些人的 comments。这就是这整套Make.com 它 RPA 系统可以做到的东西。那我觉得这个当然就很方便啦，因为其实很多，比如说大家想当 influencer， 或是大家想当意见领袖，但是根本没有时间每一天就看这么多东西来整理这么多文章发这么多文的话，其实像这种自动化流程就很好用。或者甚至只是说你只是因为太多内容你想要监听，你想要帮忙 summarize 这样，而且因为一般你用 ChatGPT 你请他帮你 summarize 完之后，你还要把它整理到一个资料库嘛，比如说你就是一个 Google Sheet 或者是某一个你是用的资料系统，那这样子的方便就是，它这个 Make.com 的流程还帮你把所有资料全部都整理完，所以你连资料库都建好，你还不用手动去做这些粘贴的动作，所以我觉得还蛮方便的啊，对我来讲是很省事的流程简化。那个应该是说，我刚刚听下来你这一整串啊，如果你把它写成就是你真的串完之后，你就把它写成一个中文文章，然后来分享。我跟你讲，就是你在台湾社群应该很快就红了这样子。没有，真的，因为你刚刚讲这个东西比较台湾没有人听过嘛，对，就是什么 Make.com， 就是我看那么多，其实没有人在用这个东西。那你刚实践的其实就是所有人要经营自己成为网红 KOL 的一种方式。其实你分享这个会比你分享你纯心理学专业，我觉得来的还要有流量，对，应该是这样讲。
哦，好吧，对有时间再说咯。对，好哦。然后那个就是还有那个 RPA， 我知道很早就有，但我刚刚其实提到一个关键，就是其实一个是 AI 的出现啊，因为以前那个 OC 啊，就是我要去辨识，譬如说就是一张纸上面的资讯，其实过往的正确率是非常低的，就是可能图像辨识转文字这件事情，他们并没有办法做得很好。那其实，在 AI 出现之后，这个正确率可以拉很高。可是其实我蛮意外，他们说他们正确率大概是90%，然后他们也去帮忙处理一些病例资料什么。我想说，病例资料正确率只有90%，这样是可以的吗？就是感觉很可怕。对，但是其实就是像我们自己有在做一些履历辨识的话，我们正确率其实是高达至少是，我记得最近好像是97%以上，对啊，所以其实就是我还蛮意外，他们觉得90%就够用，但是我觉得因为 AI 的出现，补足一些他们过去在这些自动化流程里面可能技术还没有这么足够部分。然后第二点就是我刚刚讲的，因为以前没有那么缺工。对，所以这个东西比较像是 nice to have， 就是没有差，就是反正我今天有用的话，大家可能就比较轻松，早点下班这样子。但是其实现在是我现在没有人可以上班，那怎么办？那只好搞来透过自动化这件事情。对，我只是想稍微 echo 一下，就是你刚刚讲的这个东西。哦，对，我都忘了台湾是在缺工，因为全世界其他地方都是还是人才太多的问题啦，所以蛮多人是比较担心说，那现在 AI 有这些东西之后，我以后那种很基本的工作做不到了怎么办？这样，所以我才会说，那大家可以去看一下李开复的 AI 新世界。我忘了台湾是要找人工作还找不到。可是我很好奇你，因为现在应该说海外缺工的到底是所谓的知识工作者这边，应该说是知识工作者找不到工作，还是说一般的蓝领也找不到工作这样？蓝领一定缺工，所以才会有这么多移民过来嘛，因为移民就愿意做这些蓝领的工作。知识工作者其实也缺工，因为没有人愿意去拿比较低的薪水。哦，对嘛，所以其实都是变成说就是怎么讲，公司想要找人，然后人也想要找工作，但就是薪资这边是对不上的嘛。对，薪资是真的对不上，因为前几年大家有一点，我觉得有点就是科技业的泡泡啦，薪水通通拿太高了。那我说穿了，科技业的人，大家这么多有这么多专才吗？我这个是问号哦，因为科技业里大部分的人都不是工程师，大部分的人都跟我一样，就是做营运的。营运就老实说啦，我们非专业人才类的就是非怎么讲，你有技术功能以外的人，老实说你真的技术含量有这么高吗？就很难讲啊。所以这类的人是就是变成会说，因为以前薪水拿很高，现在不愿意就是屈就去，就是对啊，废话谁愿意屈就？那相对的就很多开出来的工作没人愿意去拿，然后大家想去拿的工作又就那么一点点，因为薪水开得很高的职位就不多嘛，所以我觉得困难点是在这里啦。但是相对台湾，我觉得还是在美国的确好找工作也好找人才许多啦，因为这个市场就是这么大，人就是多很多，机会就是多很多啦。了解。而且但现在美国他们在投资上面还是一样很大胆吗？还是其实会蛮趋向很保守这样子？没有，大胆到爆炸哦，真的对啊，那这样机会就还是很多啊。像台湾，因为我个人觉得，因为 market size 比较小吧，对，所以就是大家不太会说，如果你题目是做台湾，大部分人都不太会投，因为就是觉得说，投你就是一定看不到回报，而且我觉得是。所谓的新创这件事情走了10年，大家其实都在看说，那到底可以出场的比例是多高？这样子就发现到，其实都还蛮辛苦的，对，所以我觉得大家又会比较收手在这件事情上面，对，所以怎么突然间带到这边？好，我回头继续讲，就是讲 AI 的工具。那其实我刚刚有稍微讲一下，有一些不同的 LLM 嘛，对不对？大家最熟知的一定就是 ChatGPT 啦。那 ChatGPT 它最厉害的地方就是什么？它算是就真的是第一个吧，就是使用者界面平台直接用到一个就是聊天对话框的这个设计模式嘛，任何人都是注册一个账号上来就可以跟这个 GPT model 聊天，然后得到一些新资讯。那ChatGPT 的好处呢，就是说它会给你很多比较有趣的东西，然后你可以延伸度比较大，比如说你现在上面可以做自己的 GPT， 你也可以在 GPT 资料库找别人已经先下好，就是先
怎么讲，训练好，也不是说完全训练好，就只是给他一些资料来读，然后告诉他你这个 GPT 的专长就是什么。比如说我之前就有找到很多那叫什么合约生成器，或者是那叫什么合约阅读器的 GPT， 那他们就可能已经 feeding 给他很多资料看过。然后，所以他就可以直接帮我生成我的一个合约、制式合约啊什么的，或是有一些比较偏 content strategy 的东西，或者是business planning 的东西，他们已经有一些客制化的 GPT， 就是别人做好就可以直接拿来用。我觉得这些还蛮方便。再来就是 GPT 是目前应该是唯一一个平台，你可以直接跟他就一下又对话，然后一下又跟他说给我一张图，因为他直接接了达利嘛，所以这个我觉得这一点是真的很方便。然后他还是虽然就是 GPT 有时候会就是笑笑他真的有时候就是会突然失控，但是大部分的时候他都可以给你一些比较具有创造力的回复，而不是一个制式化的回复，所以你会觉得相对，特别是在脑力激荡的时候，就是你需要一个人来跟你就是脑力激荡想一下 idea， 但你身边就没有合适人可以跟你来脑力激荡的时候， GPT 还是最好的一个选择啦。那我刚提到说坏处嘛，其实 ChatGPT 我觉得 OpenAI 最有趣的事情就是他们是少数科技业很喜欢，就是不告诉使用者他们要做任何的更新，就直接先更新，或者是就是今天突然数据资料库就会停摆，他们也不 care， 他们反正就是反正就是放了就放啊，你能用就能用，不能用不能用啊。所以有时候会在他们数据更新的时候啊 ，ChatGPT 突然给你一些很吊诡的东西。而且我注意到他们数据更新都是美国东岸的下午6、7点左右，所以我有时候在某一些就是某一些日期，然后在傍晚正在赶报告的时候，就会 GPT 突然不能用。然后他们那时候可能就资料库不知道在干嘛，反正我就觉得还蛮好笑的。然后有时候你会比如他们之前在那个 GPT-4o 出来之前啊，有一阵子 GPT-4 整个都小小，它真的是小小的，它会给你一些很奇怪的内容，然后会一直骂你。我还被我的 GPT 骂过，然后就后来他们就出了一个新的 model 是 4o， 我就发现他那时候其实在 train 他新的 model， 就觉得还蛮好笑的，就有时候会有点不稳定。可是，等一下，可是你是付费客户，然后他这样他不会觉得就是很怕惹毛你们干嘛的吗？不会啊，那你就不要用啊。他就是等于是独占嘛，所以他就说反正你不要用就不要用这样子。对啊，你就不要用我啊，就这么简单啊。所以他们也不是那么 care， 或者是你就downgrade到 3.5 version 来用啊，那也可以啊，这样对不对？那其实，在 ChatGPT 出来没有多久之后，还有另外一个东西也是以就是 Chat 的模式出来的，叫做拍。大家应该就是 Talk to Pi， 这样 Google 一下就看得到，它就叫 PI。然后它前阵子还有在 Line 上面也有一个 Line Chat，就对接他们的 API， 但好像 Line 现在他们要关掉服务，但你在 WhatsApp 上面也还是可以找到，或者是就直接 download 他的 App， 你也可以这样跟他聊天。那拍的好处就是这两个创办人他们当初的想法就是拍就是随时可以跟你聊天的一个人。然后它是用来帮助解决你生活里的难题，但它并没有办法成为你的朋友的这样子一个角度。那我就觉得其实你跟拍在聊天的时候顺畅度是比 GPT 好，但是拍的缺点就是它没有办法处理像 GPT 这么复杂的东西，比如说拍没有办法我告诉他说你帮我看这个 SQL 有没有错，那他也没有办法直接帮我写一些 code 出来这样，所以这就是拍拍也没有办法上传资料然后请他帮你辨别。对， GPT 我最近还有个应用，就是因为我很喜欢手写，所以你可以手写很多资料之后拍照上传，叫 GPT 帮你整理好，这个也超级好用，因为它可以直接帮你辨别整理，然后重新 organize 你的东西，然后帮你写成一篇文章。我觉得这也是很好用的一个应用。好，那在拍之后其实有个东西是大概应该就是在拍之后是去年年底开始出来的，叫做 Perplexity AI。 那ChatGPT 这个界面它有最大一个限制，就是它有那个他们知道资料库时间的那个时间差。比如说假设现在 GPT 它去 train 的资料是 train 到2023年的11月好了，2023年11月以后发生的事情其实它是不知道的，
它可以现在有比较好一点，它可以说我用就是网络搜寻群稍微搜寻一下，但是它回给你的资料都会很多很多错误。为什么？因为第一个，它这些资料库是还没有正确被训练过的；第二个，ChatGPT 的 creativity 太高，它会真的是乱看网络资料之后，开始给你一些很奇怪的东西，这样。所以在这之后，就有另外一个产品叫做 Perplexity AI， 它就出来了。那它的厉害程度就是，它就是一个很厉害的，你可以把它想象成一个更厉害的 AI 的搜寻引擎。你没有办法跟他做太复杂的对话，你也没有办法请他给你太复杂的，你请他完成太复杂的工作。但是你如果要问他一些更新的资料，你可以跟他说：“你帮我搜寻一下，像网络上哪些东西是比较好的。”他是可以帮你找到这些东西的。然后他也比较不会像 ChatGPT 这么的疯狂，就是在网络上随便找资料之后开始随便跟你说话。就是这还蛮好笑的。然后，所以如果大家只是想要有个很厉害的 AI base 的搜寻引擎，就是方便你找一些，就是快速找到一些资料的话，那其实 Perplexity AI 蛮好用。说到这个很疯狂的对话，我想要再另外提一个，就是原本 Google 不是有一个 Bard， 然后后来变成 Gemini。那其实现在如果你是用 Google 搜寻引擎的话，它都会最上面就有那个 AI 生成的答案给你嘛。这个答案呢，前阵子在美国造成很大的争议，就是因为他们有一点太失控了。其实到现在都是，他常常都会给你一些很不正确的答案，所以你看那个 Google Search 出来有些 AI 生成答案的话，真的就是看看就好，可能不能太信，因为不是很正确。这样，比如说前阵子就有一个人，他就是问说，我最近很忧郁怎么办？结果 Google 的 AI。给他其中个建议是，就从那个旧金山的金门大桥跳下去。对 ，AI 不是说不可以伤害人的生命吗？他不懂什么叫做从金门大桥跳下去啊，他只知道他在 Reddit 上面查到了有一个人，上面写说，如果你真的太忧郁，你可以选择这条路。What？好哦，这个争议超大的吧？这是真的有一个 Reddit user 真的写了这一篇文章，就是某个 Reddit user 就是说我最近很忧郁，结果另外一个 Reddit user 就是说，你有这几个方法，不然都不行的话，你就从金门大桥跳下去，这样。Oh my goodness， 对，好扯啊，好扯，对，我快笑死了。然后这个就有一点危险啦，所以我目前用 Perplexity AI， 我还没有发现有这么失控的事情。他真的会，比如说我昨天在随便问他，我就说你可以告诉我什么是 e-girl 吗？e-girl 应该长怎么样？你帮我找一些有名的 Instagram e-girl 的那个照片给我看。然后他真的就回了我一些还蛮政治正确的内容，他就说这些是什么以前讲的 e-girl， 但是我猜你现在想讲的应该是 electronic girlfriend， 然后大概是怎么样，然后最后还给我警语说，就是不要太相信虚拟世界，反正就是很政治正确的答案，就比较安全，它就是比较安全内容这样。然后他不太会脱序，你如果要他去 summarize 一个网络资料，他也会真的比较正确的，就是完整的正确的 summarize 给你。他不会像 ChatGPT 加油添醋，加了自己的创意跟想象力在里面啦，但相对就是不好玩，因为你没有办法跟他对话。这样，那最后一个我想要介绍 LLM 是前阵子也几个月了啦，终于开放就是给大家来用。之前有开放 API， 但是现在也是有开放了一个就是直接的给使用者来使用的一个就是聊天的界面，叫做 Claude。Claude 是 Anthropic 在做的。那 Anthropic 的2个创办人，如果我没有记错，都是从 OpenAI 出来的。他们其实当时候在 OpenAI 里面，他们就觉得 OpenAI 有点失控，然后他们不赞成Sam Altman 的做法，所以他们就自己出来做了 Claude。然后他们要做的 Claude 就是很 contained， 比较安全的受控的LLM。所以呢Claude 它相对来讲，它最好的应用就是什么？你直接给它你一整个公司的，比如说使用者政策，或是你全公司的资料，你整个公司的 Confluence page， 或是你整个公司自己内部的 Wikipedia， 你全部 feed 给它。然后接下来你的使用者员工就直接通过这个 Claude 界面问他说，你帮我找什么资料？他会给你很正确这个资料库里面出来的资料，他 summary 的文字也比较不会偏颇，他也比较不会加入太多自己的创造力跟想象空间。比如说你的那个
那叫什么退货政策是，就是如果没有开封过7天内可以退掉，他就会告诉你，如果没有开封过7天内可以退掉。如果你问他说，如果如果是没有开封过超过10天怎么办？他就会回答你说，依照这个政策不行。那 ChatGPT 就有可能他会跟你说，虽然是已经超过7天了，但是你还没有开封过，所以你可能还是可以退哦。这样，就是这2个差异，这样。所以 Cloud 的应用就是应用在说，你需要有，比如说条文宪法，刻板的资料一定要去 follow 的时候，其实 Cloud 的应用是比较安全的。相对 Cloud 在帮你生成一些文字档案的时候，它也比较不会有一些太疯狂的言论，或者讲出来一些不正确的言论，因为 Cloud 的模组在训练的时候非常非常的小心。所以比如说你今天同样都是要生成不同的，我刚刚有说我在用 make.com 来帮我生成同样篇文章，我想要生成推特的推文，我想要生成一个文章写在 IG post， 我也想要发在Twitter，我也想要发在 Facebook， 我也想要发在 LinkedIn。那这种时候呢，发在 IG 或者推文或是Twitter上面的东西，我就会用 ChatGPT， 因为它很 creative， 它可以帮我甚至用很多这种好玩的 emoji， 它可以针对我的 persona 做出比较多的微调，它可以它的想象力比较多，它可以生成比较好玩的 hashtag。但是如果我要发在 LinkedIn 上面，这种你知道比较正式是工作相关，我必须要确保我发出的内容正确性是高的，而且言论是谨慎的，那我就用 Cloud。但是如果我想要去同样都是这些网络文章，我想要给我一个最正确不偏颇的 summarize 的话，我可能会用 Perplexity 或者是 Cloud 来帮我做 summarize， 端看他们的 API 延展性哪个比较好，我就会用哪一个来帮我做这个文章的 summarize。你还有分门别类，就是用各种不同生成式 AI， 然后来就是对应这样。这样你真的用很多因为就是感觉你刚刚讲下来，其实 maybe 同一种目的，其实你大概就会用可能4、5种这样，就可能有新的你就会出来用看这样子。对啊，我真的用很多不同的模型。对，好，接下来我想跟大家讲的就是还蛮好玩的，是那个影像合成、影像生成啦，就是我刚刚有提到，其实 ChatGPT 里面你就可以直接用达利来帮你生成影像嘛。但是我觉得达利最好的，应该说达利是目前最换算下来最便宜，因为你只要使用 ChatGPT， 你就付一个 Premium 的费用，你就可以直接在同一个聊天情境里面就直接。就说你帮我生成这个图片。那最好用的时候是什么时候？是我已经跟他在脑力激荡，在讨论一篇文章我们要怎么写，或者是一个文案我们要怎么写，或是一个商业概念之后，我就问他说那你帮我生成一个图。譬如说我前几天就在跟达利在看说你帮我看这个文章写的怎样，在哪里要修改。讲完之后我就直接说那你帮我针对我写的这个东西帮我下一个标题，然后再帮我生成3张图片来，我想要从里面挑张图出来用，这样他就可以直接帮你用，我就觉得这还蛮方便的。但是达利最大的限制就是它生成的图片啊，品质比较低，就是它生成的图片真的比较像是去年 Midjourney 在生成的图片，就那个水准还是差很多。那相对的 Midjourney 就贵嘛，因为 Midjourney 最便宜你1个月都要额外再付10块，然后它又只能够帮你生成图片，但是它真的可以帮你生成出，比如说你就是说给我我想要一个东方人的脸孔是什么样子的吼，它可以直接帮你生出来一个真的很像真人长相的照片这样。那我最近就在尝试着就是用 Midjourney 帮我捏一个脸出来，然后我再用另外一个软体去帮我用同一张脸去生成很多个不同的图，比如说我懒得出去拍照，但是我想要就是生成很多图片都是我的脸这样。那其实 Midjourney 是没有办法做的。Midjourney 它现在有一个，就它去年就有这个功能，就是 Seed， 你可以说我要按照这张图片，然后帮我做延伸。这个其实效度很有限啦。我到目前为止，只要是说到人脸，它都没有做的太一致。那我就发现有另外一个 tool 叫做 RenderNet，Render 就是那个 3D rendering 的那个 RenderNet， 然后它就可以你就可以自己生成你自己想要的一个脸，
就是一个角色，然后依照这个角色，你就可以把它生成几百张他正在，比如说他正在运动啊，他在划船啊，他在散步，他在遛狗。就比如说，我就上传丢了我家狗照片跟我的照片，然后我就生成了一堆我家狗跟我去旅行的照片，但我们根本就足不出户，还没有出门过，因为我家狗是很内向的，对，更没有办法带它去这些地方玩，所以我就觉得还蛮好玩的。然后它生成的图片真的就看起来就是很 consistent 这样。然后接下来就是这些所有 AI 制图做出来的东西都很不像真人，都很像用了大量的那个美图秀秀。这样，就那个皮肤那个磨皮磨得有点太白了，根本就不像真人。所以在这个时候，你就可以再用另外一个AI tool 叫做 Magnify， 你就可以把你生成好自己的照片啊，或者是任何一个假人的照片，就放到 Magnify 上面。Magnify 它就可以帮你的图片所谓的 upscale。那 upscale 的其中一个可能性就是它可以帮你加更多的细节合成在里面，比如说它可以帮你的假人上面加上一些人才会比较合理的皱纹啊，一些比较你知道皮肤看起来有点暗沉啊，不均匀的纹理，让它看起来像真人。所以我就觉得，这个其实加起来就还蛮多很好用的啦。然后再来还有一个我其实用很多，但是大家可能都不知道我用很多的是 Voice Over。Voice Over 就是说，我就生成一段script 文稿内容，然后我就丢到这些软体上面，它就会很像真人一样帮我念出来。其实我之前还有做就是 podcast 啊，或者是有做一些短影音，就是对，都是我个人的小号，全部都是用这些 voice over 的东西做出来的，就是那些都不是我自己的声音。比如说像 Lovo 啊，我就之前有做那个儿童睡前儿童读物，然后还上到 Kindle。上面全部都是用 Lovo 做的声音，就是有人在上到 Audible 不是 Kindle 也有啦，但是 Audible 上面我有在用。那它就是直接是 Lovo 帮我念完整本书，然后我就拿去卖 Audible， 这样就还蛮好玩。然后最近还有另外一个更好用的叫做 Eleven Labs， 它的声音比 Lovo 听起来更像真人，然后选择性更多，因为在 Eleven Labs 上面有很多人是。一些 voice actor 他会把他自己的声音上传，那你就可以用一些更像真人的声音来念你的文档什么的，我就觉得这蛮有趣。那当然最后就是我一开始有提到在帮我们做新的那个片头音乐，但是最后做的有点太好听，我也没有办法用的，就是 Suno AI， 它就是生成音乐档案。那你想要各种风格的音乐都可以，你想要只是单纯只有声音只有 beats， 或者是你想要一个背景音，或者是你想要就像我生成的就是唱起来就像是 Billie Eilish 在唱歌这样子一首歌也可以，他会帮我把这叫什么 lyrics 歌词也生成好，音乐风格也生成好，然后连就是 vocal 全部都调整好，就真的是很完整的一首歌出来给你听，这样我就觉得真的是现在 AI 的延伸性还蛮大的，这样。对，以上就是我目前用的比较多的 AI tool， 其实这样洋洋洒洒列出来也超过10几个 tool 对啊，就说你真的很夸张，对你真的用 AI 重度使用者。真的，迪士尼终于回来了不是，你知道我刚刚在测我的网速，我上传下载明明就都有至少50 mega 以上，我想说这样还网络还在 struggle， 这超奇怪的，对吧？所以我觉得好像是这个软体平台会有点状况，是不是？等一下，你的浏览器是用什么？50 mega， 你知道我是多少吗400是哦，这需要到这么高是不是？为什么？我download 400，上传150不是啊，为什么需要这么高啊？就是我记得以前串流也不用那么高啊。我不知道对啊。但是与时俱进啊，你所有的网络风暴本来就是越来越大，所以大家网速都是越来越快，不是吗？那所以这个应用它有限制说网速要多少才能用这样子吗？这个倒我就不知道它没有特别写，但是不知道我也就用一般的，就这边一般网路就是这样子没有什么特别选择太高或太低的网路。好吧，难道我要升级了吗？对，但是其实之前才因为很早期其实我是用很低的，我在用最高30 M 而已，但后来已经调到100 M，
然后其实用100M 之后，我们自己觉得就还算够用。对，没想到现在你那边已经是用400M 了，是吧？对，不知道但是我的确有发现国外的大家网速都超快的，好奇怪哦。应该是5G 比较成熟吧，就是基地台什么都已经先有了。那你手机是5G 的吗？不是啊，不是因为台湾基地台还没有这么多啊。哦，是吗？我不知道有可能有可能是这样子，因为我知道就连那个星链都差不多是这个速度了，现在就是等于说你在南极看海，南极是看什么？企鹅，南极看企鹅的时候，上网速度大概就是这么快。我差点说海豚。海豚会去这么冷的地方吗？感觉不会。好的，我们今天就结在这里吧，就是结在我们网速很痛苦的这个结论点上，还蛮好笑的。那我们今天就先到这里，先让网速比较慢的迪士尼去上班啦，上不够班才有办法来提升网速的钱。靠腰。就先这样，各位叔叔，拜拜。好的，拜拜。